美国密苏里州堪萨斯城酋长队日前在超级碗美式职业篮球赛中夺冠。14日举办蜂王庆祝游行后爆发枪击案，至少一人被射杀，22人受枪伤。警方已经逮捕三名嫌犯，至于开枪动机仍在调查中。有目击者痛斥不应在节庆发生这种事情。据了解，发生枪击时，酋长队球员仍在主台上，距离事发地点仅几步之远。尽管当时有不少球迷已经陆续离开，但民众听到枪声后仍惊慌四散。警方表示，枪击发生在巡游终点附近，目前尚未公布嫌犯身份，但警方相信枪击案与恐袭无关，起因仍有待调查。